这条巷子叫图林巷，前面有棵老槐树。一千多年前，有个叫淳于棼的年轻人在树下面睡了一觉，做了一场南柯梦。南柯梦。烟花三月下扬州，孤帆远影空寂静。这是哪儿？莫非是唐朝的燕墓？十年一觉扬州梦。文章太史，挥毫万字，意千钟。竹石图。永繁宵禁，刘清瘦。秋从夏雨声中入，春在寒梅蕊上寻。花为四壁，船为家。画舫成春破晓烟，满城丝管浮于前。千家杨女先交曲，十里栽花算种。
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喂，走了。哎，你预约对 A 村早茶时间到了。来了来了。小伙子，怎么在那地方发呆半天啊？是不是做梦？徐妈妈呀，告诉你啊，四个扬州出美女，留在我们这边，娶个扬州美女也不错啊。下扬州，只人去笑伴君游。下扬州，绿竹清风掩红楼。江北海西头。